的是2017、2018、2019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欢迎来到2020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跟大家一起回顾一下震撼我们一整年的好游戏。阿鲁大视野即将开始，一起来看看谁才是年度最佳游戏。各位玩家、来宾、线上线下的朋友们，晚上好。TapTap 年度大赏最佳游戏是，Get ready， 准备，接敌，我们上。现在是补拍时间。你完成他最后的审判。天道岂能为之 ？3 fours. This can't be real. 骑马单刀，一无惧在。现场的玩家们，屏幕面前的各位观众，欢迎大家来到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的颁奖礼。我是你们的开麦人，中国 boy。Hello， 大家好，我是开麦人女王岩，也是今年大赏的评审团成员。刚才的开场秀是不是瞬间把大家拉回了那些难忘的游戏时光呢？舞台上那些特别的老朋友，正是过去9年里面每一届最佳游戏图标的化身。他们见证了中国游戏的日新月异，也见证了我们与 TapTap 10年相伴的每一份热爱。阿岩啊，不知道你看完这个开场秀之后有没有很感慨？就是这10年啊，过得实在是太快了。我还记得2021年，那是我第一次主持大赏，那个情景还非常的清楚。哎呦，我是完完全全记得那一年的。那一次我们还现场一起试玩了获奖的游戏，而且仔细回想一下，我跟大赏的缘分也有5年了。那看到台下熟悉的评委老师和开发者老师们，有一种借大赏1年1聚的安心感，也是蛮感慨的。我看到了观众席的老戴在此 ，Hello， 看到了高看老师，看到陈震在哪里？ Hello， 看到了。那这里呢，也同样欢迎第一次来到大赏现场的新朋友们，感谢各位的到来和支持，再次感谢。
那么今天晚上呢，我们即将一同见证17个奖项的最终归属，包括8个由评委团选出的专业奖，8个100%由玩家投选的玩家奖，以及1个组委会特别奖——年度瞩目奖，表彰这一年行业和玩家们所聚焦的内容。还有一个值得关注的变化就是2025年 TapTap 上线了 PC 版，那么今年的大赏呢也增设了 PC 游戏的相关奖项。中国的游戏玩家最喜欢的国产 PC 是什么呢？可以让我们期待一下。是的。那么有些东西呢还是没有变的，比如说我们的神仙阵容大赏专业评审团。那今年的评审团扩增到了108席，涵盖60位资深开发者、19家权威游戏媒体、11位游戏内容作者，还有近20位视觉和声音的专项评委，保障评选过程的专业和慎重。在投选期间呢，评委间是不知道彼此的身份的，保证独立评判、公平公正。而所有的玩家奖项呢，依旧是100%由玩家投票选出的。那么本次线上共收到了超250万张的选票，每一票都是大家对喜爱作品的真心支持。听说有很多的玩家为了给自己的本命游戏拉票，甚至发动了亲朋好友助力哦。那么希望今天晚上大家可以见证年度挚爱的登顶。舞台就绪，星光闪耀，所有的期待都已拉满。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颁奖礼现在正式开始。独立游戏的世界里，制作人们以独特的创意打破边界，用真诚的表达打动玩家。接下来，我们即将揭晓的第1个奖项就是最佳独立游戏。这个奖项的荣誉呢，属于非传统向的商业向的游戏，他们出色的创意和玩法为玩家带来了独树一格的游戏体验。下面隆重有请最佳独立游戏的荣耀见证者——奥秘游戏联合创始人陈震、PlayStack 市场总监 Liz Chen Moore， 欢迎2位。大家好，我是 Liz， 英国发行商 PlayStack 的市场总监。去年小丑牌获奖的时候，很遗憾没有来到现场，但今年终于来了，很高兴见到大家，感谢中国玩家对小丑牌的热爱。大家好，我是陈震。去年颁奖的时候的激动仍旧历历在目，今年看到如此众多的优秀独立作品，由衷的感到非常的高兴。恰逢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10周年，回望过去的独立游戏制作之路，有坎坷迷茫之时，更有来自玩家和同行的支持。我希望独立游戏的核心不再是辜负内心的热爱，不再辜负玩家的期待。PlayStack 发行了许多不同风格的独立游戏，比如小丑牌、Unbeatable、Aba Artifactor， 它们共同的特点是在玩法上做到了极致体验。我们很喜欢独立游戏的这种表达方式，非常专注的在搜寻这样的作品。我们的任务是和开发者建立信任，帮助他们把游戏带给全世界的玩家。这件事情非常有成就感，我已经等不及看看今年的入围作品了。好的，请看 VCR。入围的是《怪物火车》、《鬼谷八荒》、《魔王终局》、《全面哈憨战争模拟器》、《条律诗篇》、《西行乱斗》、中央。
那么接下来请 Liz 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 TapTap 游戏大赏最佳独立游戏的是《鬼谷八荒》。恭喜鬼谷八荒，有请鬼谷八荒制作人鬼谷张三上台领奖。恭喜恭喜，请3位在我们的舞台中央留步合影留念一下，好不好？来看镜头，很帅很帅。好，来，感谢2位荣耀见证者，请2位先落座。哦，还没拍完哈，刚刚是那个视频。好，感谢感谢。那有请2位荣耀见证者落座休息吧。那让我们通过大屏幕一同回顾这场修仙奇旅吧。最佳独立游戏《鬼谷八荒》。修行仙法，探索秘境，开宗结友，斗妖伏魔。在广袤的水墨风地图中，体验宏大的修仙奇旅。沙盒世界的广阔自由与传统文化的厚重融为一体，上演一场独特韵味的修行冒险。成仙之路，大道50，天眼49，能否逆天改命，全凭道友之手。最佳独立游戏授予《鬼谷八荒》。请鬼谷张三发表获奖感言。比想象的激动，非常感谢，非常荣幸，《鬼谷八荒》手机移植版能获得 TapTap 2025年度最佳独立游戏。感谢各位评委的认可，感谢鬼谷工作室的小伙伴，更要感谢广大玩家的鼎力支持和深情厚爱。回首一路走来，深感命运如洪波涌动，奔流不息。我等之渺小，如沧海之一粟。经历过起起落落，方懂得岂有豪情是旧时，花开花落两由之。是的，我们虽然只是时代大势中的一朵小小浪花，但是也要在不断的翻滚中盛开属于自己的灿烂。年轻时，我们有提刀跨马、逆天改命、锐不可当的勇气与行动；年纪渐长后，更要有对家庭、对团队、对行业乃至社会的责任与担当。《鬼谷八荒2代续作》既是我们对千万玩家的千金一落，也是我们对游戏艺术、玩法架构与命运哲思的孜孜以求。我们定当精益求精，竭尽所能，拼搏创作，为广大玩家呈现一部厚重灿烂、不负众望的匠心之作。谢谢。再次恭喜鬼谷八荒，有请鬼谷张老师落座休息。那么，一段配乐能牵引情绪，一组音效能拉满沉浸的体验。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奖项就是最佳声音表现。没错，那这个奖项用于表彰那些游戏声音整体表现出色，且与玩法、剧情等完美契合，可以准确表达游戏内涵，并且引起玩家共鸣的游戏。接下来，让我们隆重有请本奖项的荣耀见证者 Sandfall 工作室 CEO、光与影33号远征队创意总监 Guillermo Brosh。以及8082音频工作室创始人李佳琦，掌声欢迎2位。Bonjour. Hi
everyone. 大家好。 So I am Guillaume Broche, a director on the Clair Obscur Expedition 33, and I'm very happy to be here at the TapTap Game Awards, where I've met many Chinese players and felt everyone's enthusiasm. I am also very happy to meet Mr. Jackie here, we've met already, and present awards together. 大家好，我是 Guillaume Broche， 光遇影33号远征队的创意总监。很高兴这次能来到参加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见到了很多中国的玩家，感受到了大家的热情。我也很高兴能再次见到李佳琦，并和他一起见证这个奖项。大家好，我是808音频工作室的李佳琦，很高兴再次见到 Guillaume。我们是半年前那个时候我见到他的时候，还没有看到他拿到这么多的行业荣誉，所以非常恭喜光遇影33号远征队，拿到这么多的行业荣誉。如何把游戏的声音做好，是我一直以来的职业追求。今年入围游戏的音乐、语音、音效，在各方面都表现得各有特色，群芳斗艳。声音表现奖项评选的就是游戏的综合听感。33号远征队的游戏音乐给我2025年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也一直在我的歌单收藏夹里。我想代表大家问Guillaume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游戏里边用了那么多的歌曲，你当时是怎么想的？ Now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games nominated for this award and see what stories they tell. 我们的翻译老师先翻译一下问题好了。So Jackie wants to ask you a question. So what's your thinking around having so many music and vocal voice in the game? I think that having music that is very well, integrated and thought together with the game is really the way to make it work, and not seeing the music, just layered on top of the game, but really think of it through the beginning, and by building the music together with the game, I think you make great things emerge, and adding a little cultural element also, I think, helps a lot. 我觉得就是能够在游戏当中把音乐融入进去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在游戏开发的早期就开始去做这方面的工作，所以能够让音乐在游戏当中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So now let's say that for real. Next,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games nominated for this award and see what stories they tell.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本奖项的入围游戏以及他们各自讲述的精彩故事。最佳声音表现，入围的是初音未来缤纷舞台。二重螺旋。胜利女神，新的希望。无限暖暖。烟云16声。舞台中央，请 Giamno 为我们宣布获奖结果。And the award goes to Ian Ewing Shuleo Shan. 恭喜烟云16声！恭喜烟云16声！有请烟云16声产品策划黄毛上台领奖。好的，有请
请3位来到舞台中央合影留念。OK， 让我们跟随获奖短片来聆听一下烟云16声的侠义之声，请看大屏幕。最佳声音表现，烟云16声。侠心火热，侠声悠荡。侠是雨点打在斗笠上的闷响。是长剑出鞘时划破空气的轻笑，是将中式传统乐器的创造性运用，以打造穿越时代的离乱与苍茫。羌笛的孤寂悠远，埙的空灵深邃，用声音贯穿游戏的地图与剧情脉络，构建听觉的极致沉浸。最佳声音表现，授予烟云16声。16声，让我们有请黄毛发表获奖感言。非常荣幸能够代替易达老师和全体的音校同学来领这个奖。那我也转达一些项目组关于烟云声音表现设计的想法。那烟云的音乐和音效是江湖沉浸感的重要构成，而这些呢，其实是无法和游戏本体分开讨论的。那如果各位也被烟云的声音所打动，那么打动你的其实是这个江湖上的人，是故事中的侠气与大义，坚守与信念。换句话说，打动你的是整个烟云16声。每一段体验背后也都涉及文案、美术、关卡、战斗等诸多工种同事的分工合作。我们在做的也一直是在整个游戏世界中去寻找共鸣。我们也会继续坚信声音是情感的连结，也由衷的感谢大家的认可和喜爱。谢谢各位。黄毛同学稍等一下，机会难得，我们也请2位嘉宾来跟你多聊一聊，好不好？是的，来，请2位嘉宾来到舞台中央。获了奖就先别着急走啊。因为今天也是遇到了很多资深的声音的老师，然后也想问我们佳琪老师，可能也听过烟云的音乐，有什么感受可以分享一下吗？听了很多，就刚才说到的是声音的是情感连接，也特别打动我。我觉得烟云最打动我的一点是，它既保证了里边有传统的味道，还结合了现在的编配形式，让玩家有了那种我们追求的熟悉的陌生感，所以作为音频工作者，我特别佩服这种润物细无声的设计，让玩家不觉得出戏，让中国玩家能有更多的认可，我觉得值得很多团队的学习。谢谢。那只要我们老师方便分享一下。What do you think after hearing the music? Yeah, well, I think it's wonderful, you know, when you hear a music that feels very anchored in its culture in such a game. We had the same approach with French music in our game, and I think that taking inspiration from your own culture is a wonderful way to stand out musically. 我觉得在游戏中听到如此根植于本土文化的音乐真是太棒了，就像我们自己在项目中运用了很多法国音乐一样。我觉得在自己的文化中汲取灵感，是在音乐上脱颖而出的绝妙方式。谢谢大家。再次恭喜烟云16声，也为坚持文化创新的开发者们点赞。好，辛苦3位落座休息吧。那么接下来呢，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让我们有请 US2 Games 商业总监 Jane Campbell 上台来跟大家分享这一个好消息吧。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Jane Campbell. I'm from US2 Games in London, the UK. It's my pleasure to be here with you in Shanghai, and we're incredibly excited to share an important announcement with you tonight. Our latest release in the Monument Valley series, Monument Valley 3, will officially launch in China with XD as our publishing partner.
Starting tonight, you can pre-register for the official version on TapTap. We look forward to engaging with the community and hearing feedback via TapTap. Huge thank you to the Chinese fans for their support. We can't wait for the official launch. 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 Jane Campbell， 来自伦敦的 Earth2 Games， 非常高兴今天和大家在上海见面，也很荣幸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重要的消息。我们的最新作品《纪念碑谷3》将正式和中国玩家见面，并由心动作为发行合作伙伴。今晚开始，大家已经可以在 TapTap 上进行官方版本的预约。我们非常期待通过心动和 TapTap 的社区与大家交流，听取大家的反馈，也衷心感谢中国玩家一直以来的支持，期待和大家正式见面。谢谢大家。谢谢。那关于《纪念碑谷3》呢，还有一个短片，请大家一起观看，请看大屏幕。感谢Jane带来的好消息，请休息落座，谢谢谢谢。那么咱们玩游戏啊，往往第一眼呢就被画面所吸引了，就像《纪念碑谷3》一样，画面真的第一眼惊艳，也很适合我们接下来颁发的奖项——最佳视觉。没错，这个奖项专门表彰在视觉创意、美术设计优秀，或者有着较高美术工业水准的作品。接下来，让我们有请2位荣耀见证者——纪念碑谷3艺术总监 Lily Ibrahim 以及椰岛游戏 COO 陈文，掌声有请。Hello everyone, I'm Lily Ibrahim from Us2 Games, Art Director of Monument Valley 3. It's a great pleasure to be here in Shanghai and to meet you all. 大家好，我是 Lily Ibrahim， 来自 Earth2 Games， 我是纪念碑谷3的美术总监，很高兴今天来到上海，也非常高兴和大家见面。大家好，我是椰岛游戏的陈文。在2020年，我们的游戏《江南百景图》获得了 TapTap 年度大赏的最佳视觉奖。很高兴在6年后，游戏大赏10周年又回到这个舞台。我觉得游戏视觉是玩家对游戏的第一印象，如何让玩家第一次见面就记住你非常重要。所以我们椰岛会尽量去做风格化和不从众的美术设计。我们最近的新作品《破烂艺术家》也是采用了独特细腻的蜡笔手绘美术风格。欢迎大家在 TapTap 和 Steam 上预约和添加新愿望单。我们自己会经常从别的艺术作品里面寻找美术灵感，比如《江南百景图》也是参考了非常多中国的古画。所以 Lily， 你们也有类似对于别的艺术的一些借鉴的参考经验吗？ During the development of Monument Valley 3, we looked at architecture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for inspiration. And as part of this, we also researched traditional Chinese architecture. I hope that when you play the game, you can recognize some of these influences. Monument Valley 3 continues the series' iconic art style featuring optical illusions. For us, visuals are not only about beauty, we make sure that the visual design is balanced with the puzzle design. A well-designed art style will greatly improve the player's experience. 在纪念碑谷3的开发过程中，我们从世界各地的建筑中寻找灵感，尤其是我们对中国传统建筑做了许多研究。
希望大家在游玩时能看到这些设置上的巧思。纪念碑谷3延续了纪念碑谷系列标志性的美术风格，并融入了视觉错觉的设计。对我们来说，视觉不仅仅是好看，我们始终努力让视觉设计与谜题设计保持平衡。一个优秀的视觉设计能够极大地提升玩家的整体体验。接下来，让我们通过 VCR 看看今年入围最佳视觉作品有哪些。最佳视觉入围的是《开放空间》、《三国望神州》、《胜利女神：新的希望》、《无畏契约：原能行动》、《无限暖暖》、《一色》、接下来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有请陈文为我们宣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获得最佳视觉的游戏是《无限暖暖》。恭喜无限暖暖，有请无限暖暖服装玩法策划负责人虎虎上台领奖。恭喜恭喜！请3位在我们舞台中央合影留念啊！先别慌走，别慌走啊！好。同时也感谢2位荣耀见证者，请2位落座休息，让我们一起通过 VCR 一同发现无限暖暖的细腻美好。最佳视觉，无限暖暖。8年等待，魂牵梦萦的奇迹大陆，化身为具象的开放世界，邀请我们踏上一场关于收集美好的旅程。薄纱的通透，丝绸的流光溢彩和碎钻的闪烁，与壮丽辽阔的自然生态完美共融。当服饰被赋予改变世界的力量，美便化为最动人的语言。最佳视觉授予无限暖暖。恭喜无限暖暖，有请虎虎发表获奖感言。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无限暖暖的服装玩法策划负责人虎虎，非常荣幸获得最佳视觉这个奖项，这是属于无限暖暖全体制作组的荣誉，更离不开搭配师们一路对我们的支持、鼓励与陪伴。这背后是我们美术团队对极致视觉艺术的坚持，是技术团队对落地与性能的坚守，也有策划团队源源不断的创意输出，最终才得以呈现还可以这样的无限暖暖。感谢评委和搭配师们的喜爱，未来我们将持续攀登，为大家带来更多、更丰富、更有趣的开放世界游戏体验。最后，想借这个醒目的位置和大家分享，无限暖暖 2.2 春节琳琅风版本即将上线，欢迎大家前来体验。谢谢。再次恭喜无限暖暖，请虎虎落座休息。
一款游戏能让人念念不忘，往往离不开那些鲜活立体的角色。接下来我们即将揭晓的奖项，正是那些让玩家心动不已的角色。最受喜爱女角色与最受喜爱男角色。当然，本次最受喜爱男女角色呢，奖项首次引入了名人堂的机制。历届已经获奖的角色呢，会进入到大赏的名人堂，不再参与入选。例如2024届获奖的《原神》、弗宁娜和钟离。那么接下来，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2位荣耀见证者、知名配音导演、配音演员、奇想天外创始人彭博，海天工作室配音演员葛子睿，欢迎2位。大家好，我是来自奇想天外的配音演员、配音导演彭博。大家好，我是来自海天工作室的配音演员葛子睿。哇哦，听2位老师说话就能感受到2位的这个配音员的这个功底了。就是我们也非常好奇啊，2位是不是可以用那种不同的声音情绪为我们演绎一下？就是欢迎来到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这句话。那彭老师先来吧。好，欢迎来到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这么高昂，那我来一个温柔一点的好了。欢迎来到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哇哦！我们热烈的掌声再送给2位老师，实在是太厉害了。那么看来配音演员的这个声线还是非常多变的。那么有请彭博老师为我们揭晓入围游戏吧。好的，那就让我们通过大屏幕，看看究竟是哪些角色能够从众多热门角色中脱颖而出。请看 VCR。最受喜爱女角色，入围的是。崩坏星穹铁道，刘盈。飞檐扑火，向死而生。重返未来1999，37。And now I belong to this set。绝区零，叶顺光。我一定会保护你的。明朝，卡提西亚。真容。于此展露。元神，胡桃。吃饱喝饱，一路走好。最受喜爱男角色，入围的是《崩坏星穹铁道》白垩。我们终将成为点燃新世界的烈焰。恋与深空。秦彻，这么大费周章的来 N109区，我当然要好好尽地主之谊。明日方舟，领域银辉。你们会后悔自己曾践踏净土。世界之外，顾时夜。即使是在深渊之中，我也想不顾一切的来到他身边。元神，流浪者。就凭你也配直视我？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为我们公布一下获奖结果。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受欢迎女角色的是《崩坏星穹铁道》刘盈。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受喜爱男角色的是《恋与深空》秦彻。恭喜2位获奖角色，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有请《崩坏星穹铁道》项目组主策划安城南以及 N109区
暗点组织成员上台领取这份荣耀。再次恭喜，请4位来到舞台中央合影留念。我们的摄影师呢是在观众席的后方，大家直视前方就可以了。OK， 请2位见证者先落座休息，让我们来通过一段 VCR 感受最受欢迎角色们的魅力吧。最受喜爱女角色：崩坏星穹铁道。刘莹，飞蛾扑火，不是渴望光芒，是要穿过火焰，点燃自己，发出最热烈的光。我的命运不会坠入黑暗，我会自己照亮身边的所有。最受喜爱男角色：恋与深空，秦彻。既然逃不出去，不如和我做一笔交易。你会答应我的条件？毕竟，我们才是真正的同类。首先有请安城南先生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非常感谢星穹铁道的刘莹呢能获得最佳女角色的奖项。在游戏中，刘莹点燃星海，她从未向命运低头的决议带给了无数玩家勇气。而在现实中呢，每一位玩家对她的喜爱呢，也与项目组的同学产生共鸣，给我们勇气与信念。这个奖不仅属于刘莹，更属于每一位被那束烟花所感动的你们。项目组会继续用心塑造更多的角色，努力创作更多美好的故事。谢谢大家。再次恭喜！接下来有请 N109区暗点组织成员发表获奖感言。秦彻老大今天没来，因为暗点老大从不轻易离开 N109区，所以他派了我上台帮他把奖拿走。谢谢大家支持，拜拜。感谢2位啊，有请2位落座休息啊。哎，阿言啊，刚刚2位配音老师的这个表演啊，我真的觉得没有听过瘾哎，完全没听够。那些让我们为之动容的台词，那些惊艳了时光的登场画面，那些藏在细节里的情感张力，都是离不开声音和光影的完美配合。而接下来的这场秀，就会用最极致的声化盛宴，带我们重温那一些刻在 DNA 里的游戏感动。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欣赏那些声影。OK， 各位休息回来再找找感觉。最后一遍，我们报一条情绪更饱满的。来，调整一下状态。配音准备，3、2、1，走。我们要成为江湖双侠，一起锄强扶弱，一起行侠仗义。听说过我的人都知道我是干什么的。你好，我是新上任的十望寺判官。稍等，我还需要再准备下。
不是说好一起去将军祠吗？怎么睡着了呀？说好的一起闯荡江湖，你不会瞒着我什么吧？那说好了，明天开堂宴，我要表演这个当压轴，我要跳到最上面，让大家都看到。圣国，请拯救我的灵魂！他摧毁了我的家园，谋害了我的人民，我的国王。我渴望的是伸张正义，我怎么可能忘？我的身体还是能感受到他的剑。这不是复仇，是正义。想和我交朋友，别这么幼稚。每个人都自称英雄，哼，朋友什么的我从来不需要。主角往往最后登场，让他们看看谁才是真正的大反派。今天有什么任务？需要我做什么呢？好可爱呀！这个娃娃我早就想要它了。该不会把我当小孩，故意哄我的吧？别看我兜里的钱大多来路不正，但我很有自己的原则。第一，绝对不用抢来的钱享乐；第二，信用点不配称作钱；第三，小乐一下不算享乐。就这3点，我绝不打破。世上有2种羽兽，一种展翅遨游天际，四处迁徙；一种翅膀很短，只能生活在林中，享受树的荫蔽与因树叶遮蔽而斑驳的蓝天。我是哪种？我不想做羽兽，想做一棵不会遮挡天空的树。人间归里，复归里，借一浮生，讨浮生。此事群魔诸神并起，我虽无意逐鹿，却知苍生苦楚。天动万象，只愿荡涤四方，护得浮世一隅。欲买桂花同载酒，只可惜故人何日再见呢？终于可以回家了。让怕嘴痒的人用嘴痒来捉嘴痒，怎么想都不对劲。还好十王寺的判官们把它封印住了。再恐怖的地方，只要笑一笑就不恐怖了。哈哈哈哈哈哈！就像这样。
刚才的表演真的是身临其境啊，全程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尤其是开篇那一段神秘的 intro，boy， 你听出来是谁的声音了吗？那是必须的呀，太有辨识度了。主要是看过去年颁奖礼的，一定都知道。哎，我们给那种没有听出来的观众朋友们一点点时间回想一下。那先给大家带来一则好消息，有请弹丸论破百日战记的制作人 Tokyo Games CEO 小高和刚。我是小高和刚。はじめまして、東京ゲームスの小高和孝です。我是东京 Games 的小高和刚。本日はタップタップ年間ゲームアワードにお越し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天非常感谢各位莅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ぜひタップタップ年間ゲームアワードを応援してください。请大家务必支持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それと僕は去年2本のゲームを発売したんですけど、改めてそれをこの場で発表できることを光栄に思います。それではスクリーンをご覧ください。我去年发售了2部游戏，我很高兴能在这里再次为大家介绍这2部游戏。那么，请看大荧幕。向来以电影感叙事而闻名，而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奖项就是最佳叙事，表彰那些能够生动的、情绪饱满的讲述一段精彩的故事，或者是有独特的叙事表达方式的游戏作品。好的，那么刚才配音导演的彩蛋答案呢，此刻即将揭晓，也是本奖项的另外一位荣耀见证者。有请《去月球》系列制作人及音乐制作人高看，欢迎2位。大家好，我的确是高看，有没有见面了？这次很荣幸颁发最佳叙事奖项，去年我颁发的是最佳声音表现，恰好叙事和声音就像塑造故事的2只手，能把玩家带入游戏情境之中。正如我在制作《去月球》系列的时候的感受，想创造一个在游戏结束后还能陪伴玩家的一个体验。这次搭档小高和刚老师，玩您的星座已经难以自拔，自己的项目可能又要放鸽子了。您是如何每次都能创作如此
由此独特的有独特魅力的一个故事，让人难忘呢？そうですね。僕がいつも意識しているのはやめ時のない、ストーリー展開です。プレイヤーがついつい先が気になって徹夜してしまうようなそんなゲームを実現するために、設定やキャラクターを考えています。我所在意的是，没有停歇时刻的游戏展开。我会让玩家觉得我不想停下来，甚至都不想睡觉了。我会特别注意去实现这一点，去设计我的剧情和角色。通常はゲームシステムを先に考えてから物語を考えると思うんですけど、僕の場合は全く逆で、まずストーリーを考えてからそれに見合ったゲームシステムを作るようにしてます。一般来说，我们会先从游戏玩法开始然后再去思考故事应该怎么写。但是我的情况是完全相反的，我会先去考虑故事应该怎么写，然后再把玩法加入其中。全てはゲームのストーリーをお客様に感動してもらうために、作ってます。一切都是为了能够让玩家有更好的游戏体验而付出的。はい、では、どんな作品がノミネートされたのかを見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那么，让我们大家来看看有哪些作品入围了吧。最佳叙事入围的是《初音未来缤纷舞台》、《落日山丘》、胜利女神新的希望、烟云16声、最终幻想14、水晶世界。请二位回到舞台中央，有请小高和刚先生为我们宣布获奖结果。ベストナラティブゲーム is 烟云16声。恭喜烟云16声，有请烟云16声文案主创韦伟一锦上台领奖。有请4位在我们舞台中央合影留念，目光正视前方就可以了。对。好，感谢2位见证者，请2位落座休息吧。感谢感谢，让我们通过 VCR 邂逅烟云16声的江湖百态。最佳叙事。烟云16声，从河西荒漠里深埋的茫茫钟鼓，到一夜平生中艰难求存的流民百态；从樊楼里粉饰太平的笙歌幻笑，到凉州月色下的长安一梦。它让淹没在历史中的小人物重新拥有了姓名。让一声声人微言轻的呐喊汇聚成震古烁今的时代回响，万千微尘终成史诗。最佳叙事授予烟云16声。有请韦伟和一锦发表获奖感言。感谢评审与玩家们给予烟云16声这份荣誉。最佳叙事对我们意义非凡，它不仅是故事的艺术，更是这么多参与者的生之共振。我们很高兴看到玩家们喜欢烟云的故事有血肉有人民，因为这正是我们最深切的追求，让每一段的刀光剑影都因人的抉择而沉重，让每一次风声再起都伏笔着历史的余音。我们将铭记这份激励，继续为全球玩家带去更多更好的中国武侠故事。
在过去的1年里，我们在山野之风里遇到了风尘仆仆的刀客，在市井之风里结识了憨态可掬的胖大哥，顺着从梦中吹来千里万里的长风，见到了我们的朋友，又驾驶着寄生机乘风而起。风是什么？生物以息相吹，便有风相遇在此处，有了你们和我们的故事。这样的相遇有个更常见的名字，我们称之为缘分。再次感谢各位玩家的支持和信任。新的1年，愿我们继续在风里相遇。再次恭喜烟云16声，有请2位落座休息。那么接下来我们即将揭晓的奖项是最佳玩法。好玩法不仅是可以开宗立派的独创性玩法，也可以是那些在已有游戏品类中不断探索、升级，从而让玩家收获更优秀体验的经典玩法。没错，今天为我们见证这份荣光的2位嘉宾呢，也是在玩法领域交出过现象级答卷的翘楚。让我们有请三角洲行动制作人 Shadow、潜水员戴夫制作人黄在浩，欢迎2位。大家好，我是 Shadow， 是三角洲行动的制作人。大家好，我是潜水员戴夫的制作人黄才浩。很高兴再来到 Tap Tap 年度游戏大赏，认识新的优秀游戏制作者们。三角洲行动非常有人气，我在韩国也关注到，比传统 FPS 游戏融合了更丰富的玩法。Shadow， 你是怎么想到做一个这样的 FPS 游戏的呢？其实我还是一个比较纯粹的 FPS 的玩家，不仅喜欢玩，还会参与过很多款的 FPS 游戏的制作。其实我也经历过了一些玩法的创作，比如说我们之前在一些 PV 游戏里面做了一些玩法迭代，还有在一些穿越火线手游和使命召唤手游里面做一些移动端上的迭代。在工作的过程中呢，其实我们团队常问的一个问题是，一个产品玩法的独一份价值，或者说它独特点是什么？然后目前其实三角洲里面在高燃爽打的干员战斗体验上，结合搜打策略有一些迭代，这些呢也让三角洲获得了玩家的认可。对，当然其实我也会经常重回玩家的视角，感受一款游戏的独特体验。当然包括您的产品，我也玩的会比较多，所以说我也想回问你一个问题，比如说对于潜水员戴夫来说，多种玩法体验融合得比较自然，那你当初是怎么样构思的呢？非常感谢我没想到你这么了解戴夫。这次潜水员戴夫的玩法灵感来自济州岛的一个海边小店。这里的老板早上捕鱼，晚上经营，让我想到可以把捕鱼和经营饭店2个因素连接在一起。我认为游戏玩法不一定需要复杂的机制，关键是有趣，让玩家在不同体验中切换，保持新鲜感，不同品类的融合，能碰撞出新的火花。相信其实今年的最佳玩法也能够让我们觉得有趣和沉浸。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一看今年入围最佳玩法的作品有哪一些。最佳玩法入围的是哥布林弹球、鬼谷八荒、卡拉比丘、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无畏契约原能行动、
的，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接下来请 Shadow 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玩法的是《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恭喜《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有请心动 Premium Games 发行部经理 Rachel 上台领奖。有请3位在台中合影留念，看一下我们的正前方。好，感谢2位见证者，有请2位落座，让我们通过 VCR 感受憨憨的诙谐艺术。最佳玩法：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不卷画质，不求拟真，全面拥抱混沌与随机，严谨的战术布阵与鬼畜的物理反馈再次碰撞。上一秒还是运筹帷幄的策略模拟，下一秒开战就变成群魔乱舞的脱线喜剧，偏离常规的诙谐战场，用最硬核的物理法则打造最荒诞的战场体验。最佳玩法，授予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发表获奖感言。感谢所有喜爱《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的玩家朋友。TAPS 手游上线以来，我们持续收到了来自全球玩家的社区内容投稿。正是大家天马行空的创意，让红蓝憨憨的兵种对战的经典玩法始终充满了新鲜感和创意。目前游戏呢也正在 TapTap 打折中，这次荣获最佳玩法的奖项，我们 Landfall 工作室也特别的录制了视频，向中国玩家表达感谢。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吧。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Hanna Fogelberg and I'm the head of community at Landfall Games. I want to thank you all so much for giving TAPS Pocket Edition the Best Gameplay Award at the TapTap Awards. We are so happy to accept this award together with XD, who made the mobile port, and Lucky QA, who did all the QA to make that game really work on mobile phones. TAPS actually turns 10 years old this year, so we're really excited that we finally could bring it to mobile. And hopefully we can bring more of our games to mobile in the future. 再次恭喜全面憨憨战争模拟器，有请落座休息。谢谢。优秀的海外游戏总能跨越语言与文化的边界。接下来呢，我们即将揭晓的奖项，正是表彰这份跨国魅力的最佳海外游戏。这份奖项属于那些由海外开发者研发且目前仅在海外上线的优秀游戏。首先，隆重有请 PlayStack 市场总监 Liz Chen-Moore 以及 Supercell 皇室战争玩法负责人方凡，掌声有请。大家好，我是 Liz， 又见面了。大家好，我是方凡。这次来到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让我觉得缘分十分奇妙。10年前，2016年，《皇室战争》获得了第1次大赏的最佳游戏和最佳玩法。一转眼，我们陪伴玩家已经过了10年了，很感谢中国玩家和世界玩家的支持。我认为好的创意与玩法是跨文化、跨国界的，是我们做游戏的出发点。对，然后呢，《皇室战争》今年已经10年了，我们没有停下来，我们越做越快，越做越好，我们会给玩家带来更多的东西。那我想问一下例子，小丑牌去年获得了最佳海外游戏，当时团队得知获奖的时候，你们是什么心情？去年收到小丑牌获奖的消息，游戏开发者 Local Fun 及我们 PlayStack 团队的每一个人都非常的兴奋。我们专门录制了视频向中国玩家表示感谢。我们非常荣幸小丑牌能被全球各个地区的玩家所喜爱。未来我们也会持续关注世界各地的独立游戏，并期待与更多中国的游戏制作团队一起合作。我们和第一个中国制作团队幻犬游戏合作的 Raccoon 浣熊推币机预计于今年推出了，所以也请大家多多期待。好，
让我们看看今年入围最佳海外游戏的作品有哪些。最佳海外游戏入围的是《巴别塔圣歌》、宝可梦 TCG 口袋版、崩溃大陆2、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骗子酒馆、王座陨落、好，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请方凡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海外游戏是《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恭喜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有请波斯王子失落王冠助理制作人逆上台领奖。好的，有请3位来到舞台中央合影留念。我们直接看向前方就可以了。好的，再次感谢2位见证者，请落座休息。接下来呢，让我们通过 VCR 解锁波斯王子的魅力。最佳海外游戏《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十之沙重新倒流，舞者之心再次苏醒。历经35年岁月，波斯王子回归原点后重新起航。玩家化身精英战士，在充满惊喜和奇思妙想的巨大迷宫中，踏上拯救王子的冒险。酣畅战斗和精妙关卡的完美组合，让时空重新逆转，让王者再次无双。最佳海外游戏授予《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有请逆发表获奖感言。Good evening, everyone. I am Nhi. I am the associate producer of Prince of Persia: The Lost Crown on mobile from Ubisoft Da Nang, Vietnam. 大家晚上好，我叫逆，我是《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的手游的助理制作人，来自育碧越南岘港工作室。I am so proud to see that our game continue to receive recognition internationally. 非常荣幸我们的游戏能持续在国际上获得认可。I want to give a shout out to Ubisoft Shanghai and Ubisoft Chengdu as well. We truly hope that you will enjoy Prince of Persia: The Lost Crown mobile releasing in China very soon. 非常感谢育碧上海以及成都团队，我们的手游版本也很快将在中国与大家见面，希望大家能喜欢。And finally, we will have a video message from Abdelak Elgas, whose team has created a game that continues to spread its impact throughout platform, audiences, and time. Thank you. 最后，我们的首席制作人 Abdelak Elgas 也给大家带来了视频问候，是他带领大家创作了这款影响不同受众、影响不同平台以及跨越时代的作品。接下来，请看 VCR。Hello everyone, I'm Abdelak Elgas, producer of Prince of Persia: The Lost Crown. First of all, thank you TapTap for recognizing our game. Since launch, we have received amazing support from players all around the world. When we created Prince of Persia: The Lost Crown, we described combat as calligraphy in motion, where every strike, every dodge matters. This idea of mastery through rhythm and discipline is something that resonates deeply with Chinese cultures. That's why today is very special. We are excited to announce our partnership with TapTap to bring Prince of Persia: The Lost Crown to mobile and to Chinese players. The game is coming very soon. Thank you to everyone and welcome to the adventure.
再次恭喜波斯王子失落的王冠，请各位落座休息。那么接下来的环节，我们将把目光投向那些充满创意和潜力的冉冉新星们，一定会让大家眼前一亮。用灯光指引目光，用目光点亮新奇。TapTap 一直致力于发现好游戏，让所有的创意都能耀眼绽放，以此产生了聚光灯计划。接下来，我们即将见证今年聚光灯计划创作挑战的优秀作品。聚光灯游戏 Game Jam 自启动以来，诞生了无数款充满灵气的作品，其中的佼佼者也获得了正式上线运营的机会。比如《哈尔西恩的救赎》已于25年11月在 TapTap 独家上线。今年的聚光灯游戏创作挑战依旧精彩满满，以“你确定这不是 bug 吗”为主题。开发者们历时21天，共同完成了600多款优质新作，全站玩家累计试玩超100万次。在此要感谢每一位开发者、玩家和评委的支持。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通过一段 VCR 重温荣获专业奖项的优秀作品吧。最佳创意获奖游戏是《偶氏之虫》。从孤单的头颅到健全的身体，《偶氏之虫》以巧妙的自我组装玩法诠释成长。通过捡拾肢体获得不同功能，在探索中重组自我，不断定义自己，不断见证全新的分界。最佳主题获奖游戏是《测试员的一周》。在一个个精妙的小游戏中探索规则的极限，不容犯错的游戏，生活的压力和家庭的思念，让你通关后不禁扶额思考：出 bug 的到底是游戏？还是那个时代。最佳美术获奖游戏是《梦拓邦 Dream Maze》。美术的优秀不仅指画面的精致与细节的突出，更在于是否能打造出一个自然融洽、让人沉浸的世界。梦拓邦 Dream Maze 以熟悉拟真的素材、细腻真实的表现，将人带入一个现实而诡谲的 bug 世界。最佳学生作品获奖游戏是错误类型 Type Error。自创编程语言的玩法，巧妙的谜题，感人的剧情，以及优秀细腻的引导。错误类型 Type Error 展现了一个学生团队高效成熟的创意实现与开发能力，未来可期。最佳游戏获奖游戏是错误类型 Type Error。宏大的故事与新颖的编程玩法巧妙耦合，将文字解谜的创意推向了新高度。在代码中写诗，在未来叩问存在的意义，寻找的不是 bug， 是人类的灵光一现。好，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荣耀见证者 TapTap CEO Cross 戴云杰先生上台。大家好，2年的时间，我们 TapTap 举办了6届的 Game Jam， 产出了一大批令人耳目一新的游戏，其中有3款游戏已经拿到了版号，即将上线，还有20多款游戏，也是会在 TapTap 独家的上线。然后，今年的 Game Jam 啊，让我自己个人感觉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就是，Game Jam 产出的游戏的完成度，它有一个非常大的飞跃。然后，我们也相信，大家也知道，就是随着现在技术的发展、工具的发展、科技的发展，做游戏的门槛正在变得越来越低。我相信，整个游戏行业正在进入或者是迎接一个黄金的年代。在这个时代里面，游戏的创意、游戏的玩法、叙事、游戏的特色，这些会成为游戏就是玩家最关注的点、最重要的点。然后，TapTap 会一如既往的支持这样的游戏，支持独立的游戏开发者，这样
我们玩家才能玩到越来越多丰富多彩的游戏，才能发现更多的好游戏。谢谢大家。也谢谢 Cross 的分享。那么接下来有请本次聚光灯游戏创作挑战最佳创意偶视之虫、最佳美术梦拓邦 Dream Maze、最佳主题测试员的一周的获奖团队代表上台领奖。有请 Cross 为获奖团队颁奖。恭喜3款获奖游戏，有请几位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合影留念，好不好？不要那么拘束啊！看到我们的舞台正前方。好，有请几位代表和 Cross 回座休息。聚光灯的光芒不会熄灭，扶持独立游戏的初心也不会改变。那么接下来，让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有请荣耀见证者、心动创始人 Dash 黄一梦先生，掌声有请。大家好，我是心动的黄一梦。欢迎欢迎 ，Dash。有一些小的问题想问您啊，就是既然您是这个聚光灯游戏创作的评委，也同时呢有游戏开发者的身份，那么这一次的参赛的游戏有没有让你印象特别深刻的地方？我觉得这一次的 Game Jam 的活动对我来说最大的变化还是看到了大家的成长。这一次的比赛，无论是游戏的质量还是游戏的数量，都在逐步的增加。我觉得这也是我们要去举办聚光灯这样活动的一个初心。最欣喜的还是看到很多的开发者，他们一次又一次的参加我们的这样的一个聚光灯的活动，从最早的稚嫩到最后的游刃有余，到最后能够做出那些充满着创意的、让人眼前一亮的游戏的作品。我觉得这是对我们最大的莫大的鼓励。我们也是希望能够继续把这样的活动给举办下去，未来能够鼓励和激励更多的游戏创作者做出更好的游戏作品。好的，也谢谢 Dash 的分享。那么接下来，让我们有请最佳学生作品与最佳游戏的获奖者——错误类型 Type Error 制作人燕金晨上台领奖。哇塞，拿2个奖项，来，我们站在舞台的中央合影留念一下。好的，接下来有请燕金晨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我是错误类型的制作人燕金晨，很高兴能获得这2个奖项。错误类型是由一群奇怪的人制作的奇怪的游戏。最初呢，我们就只是想做点自己喜欢的东西，很幸运被很多人所接受了。我想这也恰好呼应了我们的主题吧。一件事情它没有好与坏，只是有时适合而有时不适合。一款游戏也没有好与坏，只是有人喜欢而有人不喜欢。那么感谢 TapTap 和所有玩家兼容了这个错误类型，也感谢我的队友们兼容了我奇怪的想法。接下来也该由我们去兼容更广大的玩家，给大家带来更好的游戏。谢谢大家。谢谢凌晨真诚的分享，也感谢各位独立开发者的大力支持，请2位落座休息。除了冉冉的星星，近几年国产 PC 游戏呢也是惊喜连连啊！阿言，今年有没有玩到印象特别深刻的游戏呢？其实还蛮多的，我花时间最多的2款游戏，一个是苏丹的游戏，一个是我在地府打麻将。那去年呢，我也自己加入了开发独立游戏的行列。我听说 Boy 也在做游戏，对不对？哦，是这样的，我们的那个游戏可能今年就跟大家见面了。哇，是，大家真的可以期很值得待一下。期待，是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即将揭晓的专业奖项
正是最佳国产 PC 游戏，属于由中国团队研发，在 PC 端具备卓越品质，为玩家提供出色体验的作品。那今天为我们见证这份荣光的2位嘉宾，更是兼具实力与远见的代表。接下来有请 Sandfall 工作室 CEO 光与影33号远征队创意总监 Guillermo Broch 以及奥秘游戏联合创始人陈震，欢迎2位。Hello everyone again. I'm Guillaume Broch from Clear Obscure Expedition 33. 大家好，我是 Guillaume Broch， 光与影33号远征队的创意总监。大家好，我是山河旅探制作人陈震，又见面了。据说我们去年山河旅探获得 TapTap 大奖的时候，其实还没有这个奖项。听说 TapTap 今年上线了 PC 版，因此才诞生了这个全新的奖项——最佳国产 PC 游戏。而今年其实国产游戏对于 PC 游戏是一个奇迹年，大家正处在一个爆发的阶段。我相信未来肯定会有越来越多优秀的国产游戏涌现。而33号远征队作为今年横扫各大奖项的全球大热游戏 ，Jim 有什么创作经验可以与中国的创作团队来分享吗？ I'm very happy to see the emergence of Chinese PC games also in the West. There are a lot of exciting games coming, and my most anticipated game for next year is actually a Chinese console game. Phantom Blade Zero, I'm looking at you. This new wave of game has incredible style and feel like games made by gamers for gamers. And my biggest advice will be for the dev teams to make games that they just want to play and not try to chase trends. 我非常高兴看到中国 PC 游戏在西方市场也崭露头角。现在有很多令人兴奋的中国游戏正在涌现，而我今年最期待的游戏其实就是一款中国游戏《影之刃零》。这一波新游戏拥有令人惊叹的独特风格，感觉是由真正热爱游戏的团队为玩家量身打造。对于开发者，我最大的建议就是一定要做自己真正想玩的游戏，而不是一味追逐潮流。让我们看看今年都有哪些游戏入围。最佳国产 PC 游戏入围的是 AI Limit 无限机兵。黑暗世界阴雨果，漫威争锋，明末冤虚之语，泡姆泡姆。三项奇谈，苏丹的游戏，逃离亚科夫，无限暖暖。烟云16声，好的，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请陈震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国产 PC 游戏的是《逃离亚科夫》。恭喜《逃离亚科夫》，有请《逃离亚科夫》制作人 Jeff 上台领奖。有请3位在我们舞台中央合影留念，不用害羞啊！看一下我们正前方。好，也非常感谢2位见证者，请2位落座休息，让我们通过 VCR 来感受逃离亚科夫的喜剧博弈。最佳国产 PC 游戏，逃离亚科夫。
搜打撤除了可以做的硬核，也可以做的好笑。逃离亚科夫以细腻扎实的手感和面对强敌的残酷博弈，成为了国产游戏的又一黑马。严肃的玩法内核被制作组与玩家共同解构成诙谐的松弛日常。不管怎么嘎嘎乱杀，时间差不多了就早点回家。最佳国产 PC 游戏授予《逃离亚科夫》。再次恭喜，有请 Jeff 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我是亚科夫的制作人 Jeff，非常荣幸能够获得这个奖项。那感谢大家的认可，也感谢碳酸小队和所有发行团队的小伙伴共同的努力，是我们一起达成了这次的成绩。那未来我们也会继续努力，然后为大家带来更好玩的游戏。谢谢大家。再次恭喜逃离亚科夫，请落座休息。刚刚呢，我们颁发了专业奖最佳国产 PC 游戏。那么即将揭晓的奖项呢，正是千万玩家所期待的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没错，这个奖项的核心是评选本年度最受玩家喜爱的国产 PC 游戏。键鼠在指尖跳跃，一幕幕故事在屏幕流转。国产 PC 游戏正在为玩家带来无可替代的专属体验。接下来有请见证这份荣光的两位嘉宾：三角洲行动制作人 Shadow 以及游戏视频内容创作者老戴，在此欢迎二位。大家好，我是 Shadow， 又见面了。大家好，我是老戴在此，一个单机游戏视频攻略的作者。很高兴能够代表玩家吧来颁这样一个奖，然后很高兴能和 Shadow 一起颁这个奖。实际上三角洲行动上线的时候我就参加过，然后当时我大胆预言，在2年前我大胆预言三角洲行动它能火，然后它真的火了，但是我没想到它能那么火。这个火是玩家投票投出来了，我一个人说了不算。我对于这种评价我是特别谨慎才敢给出来，但是我很开心我言中了。那么说实话，这个介绍一下三角洲行动。谢谢老戴。对，其实三角洲一直以来都是靠很多的内容制作者，像老戴这种内容制作者，然后帮我们做了非常多的游戏的建议，然后在依着他们的建议，或者说他们给我们的一些帮助，才有今天的一些成绩。同时呢，我们的整个游戏的内容也诞生了很多玩家喜欢的东西，比如说像花来之类的。对，同时呢，其实我们最新版本也要发布了，玩家呢其实也会玩到一些新鲜内容，比如说可以扮演我们的 BOSS 赛伊德。希望其实在2026年，整个三角洲能够用更好的内容去展现给玩家。对，谢谢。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有哪些作品入围吧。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入围的是苏丹的游戏、逃离亚科夫、无限暖暖、心动小镇、烟云16声、回到舞台中央，请老戴为我们宣布获奖结果。这个玩家选玩家最喜欢的，也是我最喜欢的，获得2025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的是少东家烟云16声。
让我们恭喜烟云16声，有请烟云16声产品策划朱一峰上台领奖。再次恭喜，请3位在舞台中央合影留念，大家一起直视前方就 OK 了。好的，再次感谢2位见证人，请落座休息。接下来，让我们通过 VCR 体验一下烟云16声的高光时刻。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烟云16声。一砖一瓦皆是文章，光影流转尽显匠心。烟云用高度打磨的视听品质，呈现了如此厚重的江湖。技术与美学的共鸣，奏响武侠游戏的全新篇章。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授予烟云16声。好，有请朱一峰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荣获玩家最喜爱国产 PC 游戏，真的让我们倍感荣幸与振奋。那么玩家的每一票呢，其实都包含着对国产 PC 精品的热切期待与坚定支持。这不仅是对烟云16声的认可，更是对中国 PC 游戏蓬勃生命力的一种见证。那么我们深知，国产 PC 游戏的崛起之路，其实还需要更多的探索与突破。也要感谢所有的玩家，这对我们来说既是里程碑，更是一种新的起点。那么，燕园的团队接下来也会继续优化体验，丰富我们的游戏内容，一定不会辜负玩家们的信任。也希望和行业的同仁们一道，为打造更精彩的国产游戏未来一起努力。多谢大家，谢谢。谢谢，再次恭喜烟云16声，请落座休息。恭喜恭喜！刚才呢，我们聊了那么多国产 PC 游戏的硬核实力，现在呢，我们要换一个脑洞大开的方式了，带大家解锁他们的另外一面。当传统的艺术形式碰撞现代的游戏文化，会迸发出怎样的火花呢？其实呢，在游戏世界里，除了热血和激情，也藏着独属于他们的浪漫和底蕴。那接下来的这场表演将会用声和乐的交织，去感受游戏内的文化多样性。就让我们把舞台交给这群创意满满的表演者，一起聆听这场属于国产游戏的狂欢。掌声有请音律漫游。
风吹，楼台上。铁马增鸣车苍茫，车苍茫。碧树离离，翠然长，空听对影难轻伤。不过西风凋离窗，铜驼金阶，哎呀，长安无秋霜，无秋霜。哇，刚刚的表演真的是八仙过海，各显神通啊！每一次变化都非常的出乎意料，最后的这段秦腔尤其令人惊喜。哎，可不是嘛！还有中间的那段卡祖笛，我觉得也太整活了。哎，这哥们儿是潜水员里的戴夫来了。是哦，好久不见了，你是走错片场了吗？嗯？那你准备要做点什么？哦，来看看大屏幕。哇，真的太期待了！我想跟着射手玩一玩。是的，是的。哎，还有事儿，戴夫，还有兄弟伙。啊？没看兄弟伙人呢？哎，你要去哪儿啊？去潜水吗？哦，好的，兄弟伙来了啊！你是要去找老板是不是啊？啊，找黄老板。啊，好。让我们再次欢迎潜水员戴夫的制作人黄载浩先生，感谢你带来了非常精彩的短片啊！看完我真的已经有点迫不及待的想跟戴夫一起去潜水了。今天呢也官宣了2月6日的定档发售，让玩家们也十分期待了哦。是的，真的很感谢支持我们的中国玩家们。
潜水员戴夫手机版在2月6日正式发售，双段首发折扣价24元，希望大家能陪伴大家度过温暖的春节。iOS 商店页面也开放了 ，iOS 玩家可以在苹果商店预约游戏。除了手机版，国服 PC 版也会同步上架 Tab PC 平台。听说中国的玩家比较讲究口才，所以国服 PC 首发折扣是5折，限时低价40元。哇哦！感谢黄仔浩先生带来的这一则好消息。那么遥想去年呢，也是同一时间在大赏公布了我们的这个手机版的消息。这一年应该也发生了很多的故事，有什么想要跟中国的玩家们分享的吗？想到去年我也在 TapTap 大赏直播中公布手机版的消息，非常开心，让我们有了更多和中国玩家沟通的机会。我们去年在参加很多线下活动，我也开通了微博，与大家一起上网。以后也希望跟大家有更多机会一起交流。当然，我们还准备了很多国服独家 IP 联动内容 ，TapTap 是不必说，还有 KFC、Music 等等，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好的，也感谢黄在浩先生带来的好消息。大家也别忘了2月6号一起支持潜水员戴夫手机版，也是非常期待国服的联动内容了。戴夫真的是当之无愧的联动达人呐。那由黄在浩先生来颁发下面的最佳联动，再合适不过了。对，无论是刚刚上线，还是运营已久，一场联动总能调动起玩家兴奋的神经。那么接下来我们即将揭晓的奖项就是最佳联动。那么有请本奖项的另一位荣耀见证者，育碧上海工作室总经理杨志宏。大家好，我是育碧上海工作室的总经理杨志宏，很高兴受邀颁发和黄载浩老师一起颁发这个最佳联动奖。关于联动呢，育碧也是非常有感触的，因为通过最近的《刺客信条》和《重返未来1999》，以及更早之前《彩虹6号》和《明日方舟》的成功联动，我们很直观地从玩家的热情反馈当中感受到，联动呢绝不仅仅是简单的 IP 叠加，而是要做到玩法创新、内容延展，还有情感共鸣上的完美融合，要作为合作双方的玩家带来实实在在的价值，实现真正的1+1大于2。潜水员戴夫也做过非常多的联动，刚才还听到了 KFC， 对吧？对。啊，那黄载浩老师，您自己最喜欢的是哪一次联动呢？每一个都很喜欢。但是最期待的永远是下一个。我们不仅尝试和小丑牌、雨帆暗涌这些优秀的游戏联动，也在尝试和各类 IP 跨界合作，希望给大家带来新鲜的感觉，也丰富我们和戴夫的事业。最后，大家也可以期待我们今年要上线的丛林 DLC 里，我们会跟谁一起做联动。不过，我们先看看今年有哪些游戏入围了最佳联动吧，请看大屏幕。最佳联动入围的是《崩坏3：崩坏：星穹铁道》、《崩坏：星穹铁道》、《Fate Stay Night: Unlimited Blade Works》、《重返未来1999》、《刺客信条》、《明日方舟》、《Boundream: Ave Mutika》、《无限暖暖》、《星露谷物语》。好的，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有请黄载浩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
OK 获得2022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联动的是中文好难崩坏星球铁道 Fate Stay Night Unlimited Blade Works。让我们恭喜崩坏星穹铁道完美诠释了1+1大于2的联动魔力。有请崩坏星穹铁道项目组主策划安晨南上台领奖。再次恭喜，有请3位在舞台中央合影留念。来，直视前方就 OK。好的，也谢谢2位见证者，请各位入座，让我们通过一段 VCR 一起去星铁的联动世界逛一逛。最佳联动，崩坏星穹铁道 ，Fate Stay Night Unlimited Blade Works。跨次元的联动，让圣杯战争在美梦之都重现。小细节中埋藏的海量彩蛋，让双厨狂喜。而英灵终于实现的梦想，又让无数玩家动容。请下指示 ，Must。最佳联动授予崩坏星穹铁道 ，Fate Stay Night Unlimited Blade Works。有请安生南和大家分享一下这次成功联动的背后故事和创作初心。感谢大家把最佳联动投给我们，以及也投给了那个崩坏3跟我们的联动。非常荣幸能与 Fate 合作呢，一起探索2个 IP 的内容的结合，在星穹铁道呈现内容的可能性。我们很开心的看到开拓者与 Fate 的粉丝们呢，对联动的内容的热情的讨论，也更加有信心在未来进行更多联动内容的方式的探索。今后我们会以更高的标准推出更多的优质的联动内容，也欢迎大家来跟我们一起来聊联动的可能性。谢谢大家。感谢安晨南的发言啊 ！IP 的合作真的是充满无限的可能性，请你落座休息吧。一款游戏的生命力呢，藏在每一次用心的版本更新当中。它可能是玩法的革新、体验的优化，也有可能是内容的扩容、情怀的延续。那么接下来我们即将颁发的奖项就是最佳版本，让我们欢迎去月球系列制作人及音乐制作人高看，以及 Supercell 皇室战争玩法负责人方凡为我们见证荣耀。大家好，我是皇室战争的方凡，我又来了。大家好，我又是高看。很高兴颁发这次最佳版本的这个奖项。一款游戏能持续的运行，不停的版本更新，代表着它游戏长青的生命力，以及我们某些开发者严重的分离焦虑症。我知道你们不是这样，但是皇室战争。我所知已经运行了上线了10年了，那您觉得一款游戏要持续的运行，应该有什么样的特质呢？对于皇室战争来说，我们是一个上手就可以玩的游戏，所以对我们来说，在一边加内容、维持游戏生命力的时候，同时要注意减内容，移除掉那些玩家不喜欢的、过时的、已经累赘的东西。这样做其实风险非常大，因为你可能会让玩家很不开心，而且你可能会移除掉游戏很核心的内容，所以这个很有挑战。但是我们觉得要做一个长期的游戏，一定要做减法。然后呢，我们游戏10年了，我们10周年版本呢会在3月份跟大家见面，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有一个就是给大家做减法，我们是不是要很擅长？一个分享给大家就是一定要一直的做减法，不要放弃。好，那去月球已经5代了，那您是怎么做到在内容的延续和情感的内容的扩充的一个这个情感延续之间的一个平衡和配合呢？像婚姻一样，在熟悉感中找新鲜感吧。我其实一直有真心想讲的故事，但是呢，我比较喜欢用各种一塌糊涂的方式把它打包起来。
比如说在血球系列里，我做过一个不是谋杀案的一个谋杀案游戏，一个不是海滩片的海滩片游戏，而我现在在尝试做一款不是 RPG 的 RPG 游戏，虽然它名字叫去月球传奇 RPG 最终1小时，今年年底等等。我好像刚才说玩小高老师的游戏，我像是放鸽子了，所以再说这事儿。那么回到正题，接下来就让我们通过大屏幕看看今年有哪些优质版本，借着它踏实的更新，赢得了认可。最佳版本入围的是《崩坏：星穹铁道》3.2版本，《走过安眠地的花丛》；《绝区0》1.4版本，《星流停机》；《明朝2.0版本，《至缄默与欢歌》；《无限暖暖2.0版本，《岛生起诸大地》；《原神》月之1版本，《空月之歌：城市》。有请2位回到舞台的中央。好，有请高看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获得2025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版本的是，阅读也不是我的天赋，崩坏星穹铁道3.2版本，走过安眠的花丛。恭喜！有请崩坏星穹铁道项目组主策划安城南上台领奖。再次恭喜！有请3位在舞台中间合影留念，看向我们的正前方。好，也再次感谢2位见证人，请2位落座，请让我们通过 VCR 回顾动人的瞬间。最佳版本：《崩坏：星穹铁道》3.2版本，《走过安眠地的花丛》；亡者一声呼呼，来者一夜漫漫。与呵护魂灵的少女和狂傲不羁的学者，在生死的宏大命题前，将自己的生命化为火种，解明翁法罗斯最底层的真理，为再创世的凯歌奏下最动人的一笔。最佳版本授予《崩坏：星穹铁道》3.2版本，《走过安眠地的花丛》。想请问一下安城南老师，去年这个奖项也是由崩坏星穹铁道获得的，请问一下您第2次站在这里有什么感想呢？其实去年站在这里的不是我，但是我们确实是获得了多次这个奖，然后我又来了，对。所以其实我刚才就是听那个 Supercell 讲的时候，就感觉感同身受啊，就是我们在做新的内容的时候，其实一定要去想着怎么去简化玩家的体验，然后这样的话，玩家才能有一些新的体验能去 get 到嘛，对吧？并且的话，就是我们也会去想说，怎么样结合玩家已有的一些东西，一些已经熟悉、已经习惯的东西，然后给他一些更好的一些优化的体验。对，所以说对于每次更新呢，我们其实不仅仅是我们对于新体验的呈现呢，更加是与玩家共同创造的一个开拓之旅嘛。那么在即将到来的4.0版本呢，花语主题的新世界呢，2项乐园也马上就会与大家见面了。那么不管是世界的风格、角色的故事，还是新奇的体验，希望呢2项乐园能给开拓者们呢带来更多的开心，然后让大家能获得自己的欢愉。然后谢谢大家。好的，再次恭喜！我们也相信，好的版本是游戏与玩家的双向奔赴，更是热爱的延续。期待未来有更多的游戏通过用心的版本更新，陪伴玩家走过更长的时光。是的，那你还记得你打开某款游戏时，不由自主地发出一声声“妙啊妙啊”的感叹吗？让我们一起见证这份千万玩家用票选出来的
玩家最喜爱游戏。今天为我们见证这份荣光的2位嘉宾，分别是育碧上海工作室总经理杨志宏，以及去年该奖项的获得者库洛游戏 CEO、制作人李松伦。掌声欢迎2位！ Hello， 大家好，我是库洛游戏的李松伦。大家好，又是我，来自育碧上海工作室的杨志宏。很荣幸呢，有机会再来颁一个非常非常有意义的奖项。大家知道，在技术加持和玩法创新的这个大的时代背景下，玩家的喜好呢一直在发生变化。最喜爱的游戏呢，就好像是一本史书，对吧？记录了玩家的喜好和游戏产品的发展趋势。 我非常高兴地看到，经过10年的发展 ，TapTap 平台上精品迭出，百花齐放，欣欣向荣，为我们所有的从业者都带来了信心和动力。松伦，你们是去年最受玩家喜爱奖的获奖者，那你认为游戏和玩家的关系当中最重要的是什么？我自己的感觉是。 我觉得游戏和玩家的关系中最重要的是要能相互之间产生共鸣，就是我们创作者因为自己的热爱和想法创作出了游戏，在这个过程中能获得玩家的共鸣，他们的共鸣又给我们很多支持和托举，因为有了他们的托举和支持，我们才有更多的热情和热爱和决心去做出更多好的游戏内容、好的版本，就是因为这样的相互共鸣，让我们创作者可以一直去书写一个又一个精彩的故事和精彩的游戏体验。对，那个志宏老师，因为咱育碧工作室也有很多优秀的游戏，比如像《刺客信条》、像《彩虹6号》、像《极限国度》，那您自己怎么看这个问题？首先第一点，我非常赞同您刚才说的这些。其实呢，育碧中国包括我们整个公司呢，非常非常的希望通过育碧这个平台，把我们的 IP 经典 IP 和中国的文化做非常非常多的结合，给所有中国的玩家呢带来既熟悉又新奇的这个体验。在国行方面呢，我们已经做出了非常多的努力，有2个作品重磅的作品即将在不久之后跟玩家见面，其中一个呢是大家都知道的策略射击游戏《彩虹6号》的国服版本，另一个呢可能品牌上大家相对陌生一些，但是呢，在 Switch 上也是非常著名的一个产品，叫《武力全开》的音乐体感手游版本。那这2个产品都会即将上线。另外呢，今天的主角不是我们，话不多说，让我们回到今天的颁奖话题上。大家的老朋友 Tim Sweeney 今天呢将以另外一种方式来到现场，他将远程为大家揭晓今天的提名作品。有请 Tim， 请大家看大屏幕。 Hi everyone, we hope you're enjoying the 2025 TapTap Game Awards. Here at Epic, we make games like Fortnite, we share our tools like Unreal Engine with developers, and we build the Epic Games Store to bring amazing games to players. Today we're celebrating the most popular games that players love the most. Congratulations to all of the nominees for the Player's Choice Award chosen by you. Now let's take a look and see who's on this year's list. 玩家最喜爱游戏，入围的是《初音未来缤纷舞台》、《鬼谷八荒》、《无畏契约：原能行动》、无限暖暖、烟云16声、有请2位回到舞台中央，请杨志宏先生为我们公布获奖结果。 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玩家最喜爱游戏的是《烟云16声》。
恭喜烟云16声，有请烟云16声产品策划黄毛上台领奖。再次恭喜烟云16声，请3位移步到舞台中央合影留念。非常熟悉这个流程了啊！也感谢2位见证者，请2位先落座休息，让我们通过大屏幕重温这款被玩家喜爱的作品。玩家最喜爱游戏《烟云16声》。乱世碗中，血溢山河，仗剑破局，快意天涯。烟云用柔中带刚的细腻，照见了每个人心中的江湖，赢得了千万玩家的喜爱。玩家最喜爱游戏，授予烟云16声。有请黄毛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玩家喜爱游戏这个奖对于我们而言绝对是莫大的鼓励和动力，同时呢也重逾千金，因为我们知道呢这是一份由无数玩家亲手投出的荣誉，那每一票呢也都是对烟云的信任和热爱，那也感谢每一位踏入烟云江湖的游侠，是大家的热情支持和宝贵建议，共同谱写了烟云16声。那因此呢，这份荣誉也属于所有的游侠。那今晚有幸收获大家的认可，我们也深知烟云目前也只是初入江湖，长路未尽，我们仍有很多东西需要不断的完善，努力的打磨。我们也坚信未来可以做得更好。那接下来呢，我们也一定会继续好好做游戏，那也争取给大家带来更多好的体验和内容。感谢大家，我们江湖见。再次恭喜烟云16声，也感谢黄毛的分享，有请落座休息。Hello， 没有想到这个开麦人来到了中间哈，因为我除了开麦人之外，还有一个另外的身份，就是荣耀见证者。那除了荣耀见证者之外呢，还有一个身份，就是一个游戏玩家啊。那么游戏玩家呢，总有期待的游戏。那么接下来的一个奖项呢，就是玩家最期待的游戏，会由我和另外一位荣耀见证者一起揭晓。让我们有请 Epic Games 副总裁、虚幻引擎总经理 Bill Clifford 上台。Thank you. Great to meet you, China Boy. My Yeah, name's yeah. Bill Clifford, but you can call me America Boy. Wow! Or you can say, 我是美国男孩。It's Chinese version I wish I of spoke Chinese. 美国男孩。美国男孩。美国男孩。 Yeah, perfect. Okay. I'm Bill Clifford from Epic Games. It's great to be here tonight. 大家好，我是 Epic Games 的 Bill Clifford， 非常荣幸可以参加这次大赏。好的，欢迎 Bill。那么今年呢，确实我也玩了蛮多的游戏的。然后作为玩家呢，我其实非常期待啊，玩到玩法新颖、趣味性比较高的游戏。然后呢，希望他们有不一样的剧情、不一样的玩法，让大家眼前一亮。那所以我想问一下 ，Bill， 你会喜欢什么样的游戏？期待什么样类型的游戏呢？ Naturally, I look forward to any game made with Unreal Engine. 当然了，我肯定很希望任何用虚幻引擎做的游戏，肯定是我最期待的。 But seriously, it's such a great time to be in our industry, and there's so much to look forward to. As the leader of the Unreal Engine business at Epic, I get inspired every day by developers who are small and big, who embrace new technology to deliver gameplay experiences that have never been possible before. 现在呢，这个时代是非常好的。目前的游戏行业呢，正面临非常蓬勃发展的高光时刻，每一天呢都有大大小小的精彩，值得我们的期待。
我呢在 Epic 呢负责虚幻引擎的业务，所以呢其实有很多机会可以遇到非常多不同样的开发者团队，然后每天他们都会拥抱全新的技术，然后打造前所未有的游戏体验。这一份探索和创造呢，始终让我深受启发。So personally, I love to see new games from teams who take risks and push technology to its limits. 所以对我来说呢，我非常乐见各个开发者勇于突破，不断创新，然后呢不断挑战技术的边界，推出更多全新的游戏佳作。OK， 那很期待了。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年的入围游戏有哪些吧。玩家最期待游戏，入围的是《崩坏：姻缘精灵》。潜水员戴夫，无限大，星部谷地，一环。And the most anticipated game goes to Yihuan. 哇哦，让我们恭喜一环！这份荣耀呢，是千万玩家用一生一生搞快点换来的最高认可。那么有请一环的国内发行负责人 Leo 上台领奖。好的，请3位来到舞台中央合影留念，来看看前方。OK， 也感谢 Bill， 请落座休息，也恭喜一环。那接下来呢，让我们通过短片来解解馋吧。玩家最期待游戏，一环。成为飞檐走壁的异象猎人，还是超跑轰鸣的守法公民？一环用遍布街头的圣地巡礼，模糊了游戏与番剧的界限，也让无数玩家翘首以盼，期待着演绎有笑有泪的都市物语。玩家最期待游戏，授予一环。有请 Leo 发表获奖感言。非常感谢大家，然后这其实是我们第2次拿这个奖了，感觉也应该是最后一次再拿这个奖了。今年一定会跟大家见面。然后去年来领这个奖的我们的制作人，他现在还跟研发的同学一起在努力的干3测和公测的版本。然后今年也非常感谢大家一起，然后能把我们一票一票的再投出来。然后整个今年25年的过程中呢，就是我们也经历了2测，然后经历了各种各样的漫展上的测试，然后包括跟玩家面对面交流的线下测试，然后非常感谢就是玩家朋友们提供过来的宝贵意见，让我们能够一起进步。然后马上会开启的是我们国内的3测，相信经过3测以后，然后我们游戏就能很快以一个更好的状态跟玩家见面。谢谢大家。好，再次恭喜一环，也希望咱们广大的玩家能赶紧玩到咱们的一环，好吧？也感谢 Leo， 请落座休息。那么随着一个一个重磅奖项的揭晓啊，让我脑海当中浮现出了很多关于2025年游戏圈的精彩瞬间。那么接下来这个环节呢，就要带大家来盘点一下今年最具影响力的游戏话题事件啦。今年的年度事件榜单是 TapTap 和微博联手，由千万玩家共同票选而出的结果。接下来正式揭晓2025年度游戏热点事件榜单，请看大屏幕。好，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年玩家最关心的游戏事件到底是哪些呢？刀价雪崩 ，CS2 饰品调整，刀皮价格暴跌，相关词条在微博主榜最高第39位。
国单爆发，从苏丹的游戏到逃离雅克夫，国产单机爆款频出，相关词条微博主榜最高39位。升空登顶，恋与升空获科隆最佳移动游戏，多次登顶微博热搜。烟云出海，烟云16声引发海外玩家武侠狂潮，相关词条微博主榜最高第9位。游科新篇，黑神话悟空发售1周年，游科开新坑，黑神话钟馗，相关词条微博主榜最高第1位，也是本次年度事件投票中呼声最高的事件。以上呢就是今年玩家最关注的5个事件了。那么2025年呢，游戏事件当然不止于此。那接下来让我们通过 VCR 来回顾1整年的精彩时刻。The game of the year is a 6. Are you serious? 回答我！这是一个千变万化的故事。下令吧，指挥官。我们回家吧。这一次，轮到你下棋。你对我做了什么？快走！8点，航天基地，不求来。2025年国内游戏市场实际销售收入和用户规模同步增长，主机游戏和小程序游戏增长势头强劲。游戏专业正式纳入本科专业目录。AI 与游戏的结合持续加深。扶持政策频出，行业生态优化，中小型开发者得到了更多机会。最重要的是坚持的一个。产业发展形成强大的溢出效应，众多游戏展览、音乐会、国际电竞赛事吸引大量观众。今早地上你把兄弟们一都保护到呀！全球玩家昼夜轮班筑起赛博长城，一场发生在游戏内的上海保卫战直接出圈了。威森，我求你把合成功能关了吧 CSR 合成系统改动，2级市场直接蒸发了20亿美元。Nintendo Switch 2 Save a mysterious planet in the platforming adventure. The most powerful iPhone ever. You can play visually demanding games like Arknight's Enfield. 今年的科隆游戏展，中国厂商超50家，相比于去年增长超过30%。全球热恋，顶峰相见，我们的猎人小姐们让我们真的做到了这一点。主播一眼就在人群里面看到一个能天使，我歘，我就把这个东西亮在他的眼前，我说加个好友，加个好友，但是他现在也没有通过我的好友申请。猪皮真的像蟑螂一样多吗？主播怎么没有感觉到呢？等等多朗，不要丢下多朗。我不在你在的任何一个未来里。我不愿看这样子荒芜的结局。XG 已经没有再抵抗的能力了。其实我们也要感谢他们一直为我们 CN 高塔平手。但这样，我们难道就要放弃吗？这个世上只有一种真正的英雄主义，那就是认清生活的真相，并且仍然热爱它。他最少的。也是时候跟大家一起好好过个年了。二创戏写企划是想将新月同学的故事延续下去。你得相信有些奇迹能由草台班子来创造。开局一张稿，仅用1个月时间进化成线下万屏同人展会。我们要是读过，你会哭吗？不会，为什么要哭？那是我理所应当的。新赛，上一次赢 T1级别的赛事是19年前。我真的有可能成为 Fighting Game 的 GOAT。This year, the fans selected Wuthering Waves as the winner.
高手，是为了把大唐带回来。Hold on, I'm coming. 哦，9月9。哇哦！看完这段 VCR， 是不是瞬间被拉回到了那些为喜欢的游戏疯狂打 call、为喜欢的游戏排队参展的日子？那么现在呢，我们要把话筒交给现场的观众们，来分享一下今年的感受。来，镜头切给中国 boy。Hello， 站在我身边的呢，这位就是《三项奇谈》的制作人布鲁老师。想请问一下，您今年上线之后，受到了很多玩家的喜爱哈。那么这一年你有没有什么新的感受呢？大家好，我是《三项奇谈》的制作人布鲁。然后今年我最大的感受呢，就是想要对很多人表示由衷的感谢，因为今年我们游戏上线以来，就受到了很多朋友的帮助，还有很多玩家的支持和热爱。那这都是远远超出了我们的预期的，所以我真的是想对各位的朋友，还有所有的玩家表示由衷的感谢。那最后呢，我们也之后会用更多更好的游戏来回应大家。好，感谢布鲁老师的分享。哎，正好在后面哈，有位老师戴着墨镜哈，泽特老师想问一下，您呢今年是为了大热游戏苏丹的游戏制作了音乐，那这一年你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感受？我用苏丹游戏里面的话来说吧，这是一个千变万化的故事。其实我觉得作为玩家来讲，今年真的太幸福了，就有那么多好玩的游戏，然后一直能够一直沉浸在各种各样的世界里。我希望明年，不对了，已经是今年了，对吧？就今年我知道还有很多就是让玩家更加期待的，比如说那个游戏，还有那个游戏，以及那个游戏，对吧？我们一定会不停地期待更多、更好，能给我们带来无限的回忆的美好的游戏。谢谢大家，也替苏丹的这个制作组跟大家打声招呼，希望大家满年开开心心，身体健康。好，感谢泽老师的分享啊，谢谢二位老师的分享。这份共同创造的精彩也值得一份特别的认可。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颁发一个特别的奖项，那就是年度瞩目游戏。接下来就有请心动创始人黄一梦先生上台，为我们揭晓这份荣耀，掌声有请。不打招呼了，黄总，看我一下就结束了。大家好，还是我是黄一梦。好，我还是想替大家问一下戴西啊，咱们设立的这个新的奖项哈，有没有初衷？跟大家分享一下。是因为最近几年来，其实大家都看到了整个的中国行业一直在蓬勃的发展。那评委会也是认为我们需要设立一个奖项，去关注在整个行业发展过程当中最值得瞩目的、最有可能会对我们的行业的未来产生深远影响的作品或者游戏。OK， 那感谢戴西的分享。那么有请戴西为我们揭晓获奖结果吧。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年度瞩目游戏的是《影之刃零》。哇哦！让我们恭喜《影之刃零》，有请零游坊发行负责人潘安宁上台领取属于你们的荣耀。恭喜《影之刃零》，请二位在舞台中央合影留念。来，直视前方。OK， 那感谢戴士，请先落座。那接下来，让我们通过大屏幕来重温《影之刃零》的高光时刻。年度瞩目游戏《影之刃零》。黑暗武侠
流畅动作，爽快斩杀。影之刃零用独特的功夫朋克美学，再次点燃了全球对中国3A 的期待。零游房向世界宣告，敢于破壁的创意与勇气，尖利打磨的匠气和以身正道的侠气，是中国游戏独有的锋芒，是敢于向动作游戏最高峰开拓的自信。年度瞩目游戏授予影之刃零。让我们有请安妮发表获奖感言。大家好，我是影之刃零国内发行负责人安妮。非常感谢 TapTap 将这个很特别的年度瞩目游戏授予我们，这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莫大的鼓舞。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也将会很专注的去投入内容的研发与体验的打磨。非常感谢所有关注和喜爱影之刃零的玩家朋友们。2026年9月9日，我们不见不散。谢谢大家。谢谢，非常期待了，也谢谢安妮的分享，请先落座。我刚刚在观众席里面看到了一个大家都很熟悉的面孔，他就是零游坊创始人兼影之刃零制作人梁启伟先生。Hello， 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谢谢大家。有什么想要分享的吗？我觉得就是请大家支持影之刃零，然后支持所有的国产单机吧。然后过去大家老说就是多少个大学生，对吧？第几个？我觉得可能等到了什么时候，等国产的单机每年都有好几款这种大型的这种作品吧，然后大家不纠结这个大学生的是第几个，因为已经多到数不过来的时候。我觉得那才是我们国产单机的一个我们这些从业者希望的一种情况，而且我们同时要感谢 TapTap， 因为我也了解到 TapTap 现在也在积极的拓展在 PC 平台的业务，所以大家继续支持国产单机，支持 TapTap， 谢谢大家。谢谢，感谢梁启伟老师的分享哈，让我们一起期待影之刃零。那么现在终于到了最激动人心的环节了，今晚的最终悬念最佳游戏。让我们再次有请心动创始人黄一梦先生为我们揭晓，掌声有请。Dash 去年也是你颁发的这个奖项，我记得还留下了很多金句。又到了1年1度给最佳游戏做总结的时候了，今年也是第10届了，请您为这10年的时间做个总结。我觉得其实非常的感慨啊，因为今年是第10届的 TapTap 的年度游戏大赏，然后也是 TapTap 成立的第10年，就很难去想象10年前我们刚创立 Tap 的时候，当时可能只是一念之间希望设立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玩家的奖项，能够真实的反映游戏行业的那些值得被称赞、值得被赞美的那些游戏，能够真实反映玩家的声音，能够真实反映我们游戏行业从业人员的品味和鉴赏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活动。那在经历了这样的一个10年的时间，能够发展到今天这样的一个样子，就是可能它不仅仅是属于 TapTap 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活动了，它反而是一个属于所有的玩家、属于所有的开发者，今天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能够聚集在一起，能够让大家1年1度的来对我们这1年的努力、这1年的付出来进行回顾，能够对未来进行展望的这样的一个盛大的活动，甚至于我们现在规模越来越大，不只是国内的开发者，还有更多的来自世界的优秀的开发者们一起加入进来，一起来给我们更多的鼓舞和支持。我是觉得非常的荣幸，能够走到今天，我觉得还是离不开所有玩家们的支持和所有开发者们的支持，非常的感谢大家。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年最佳游戏的入围作品有哪些，请看大屏幕。最佳游戏入围的是《鬼谷八荒》、《
七日世界。无畏契约，原能行动。无限暖暖。烟云16声。好的，有请 Dash 为我们揭晓获奖结果。获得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最佳游戏的是《烟云16声》。让我们恭喜烟云16声，有请烟云16声发行负责人文杰上台领取属于你们的荣耀。恭喜烟云16声，请2位在舞台中央合影留念。好的，那么接下来也让我们通过大屏幕来重温烟云的武侠魅力。最佳游戏：烟云16声。何谓江湖？何谓侠？烟云以破局之勇重写答案。壮美如画的开放世界，浩如烟海的功法奇招，时代与个人命运交织的恢宏故事，让中国武侠走向世界。一城一阵，有酒有泪；一刀一剑，有气有节。如侠客般遵守和玩家重定所有既定的承诺。恭喜烟云16声获得本年度的最佳游戏。接下来有请文杰发表获奖感言。亲爱的玩家，各位同仁，大家晚上好！非常荣幸能够代表烟云项目组领取年度最佳游戏。我们深知今晚我们所收获的一切都是少东家们共同托举的江湖梦，也是行业同仁用经验铺就的成长之路。今晚有很多感谢，但此刻其实我想要感谢每个为烟云付出的小伙伴。从第一行代码、第一句文案、第一笔原画的线条，很庆幸我们一如既往的彼此支持，走向最初的那个理想。包括我们楼栋的保洁阿姨，就不好意思，就你下班总比其他楼层稍微晚一点。过去1年，烟云如同少年人怀揣着勇气出发，路上也曾有忐忑和不安，但所幸乘着风和更多的少东家相遇。就像我们的英文名 Where Winds Meet， 是游侠的相逢构成了我们最好的江湖。接下来我们会回到那些充满挑战和力量的每一天，继续好好做游戏。最后，余道各努力，千里自同风。感谢各位。感谢，再次恭喜，也请再次回到舞台中央。想请问一下2位，2025年游戏行业有着太多的精彩和突破，想请问2位有什么特别难忘的感想，以及26年又有怎样的愿望？其实今年呢，恰好呢是我工作的第10年，然后也是 TAP 的第10年。然后其实自从我入行以来，似乎每年都有人说今年是游戏行业最难的一年。但是呢，其实我想说的是，站在2026年，明年一定会是更好的一年，因为我们有了越来越强的游戏工业实力，有了越来越丰富的游戏玩家，有越来越好的行业政策，所以我们理当充满信心。所以在此刻，我相信在明年的时候，我们能看到越来越多的中国游戏产品和中国游戏人登上全球的舞台，将如群星璀璨，光芒万丈。谢谢。谢谢。我觉得我的想法跟文杰非常的一致啊。我们正在
面临最好的一年，属于中国游戏最好的一年。我们的游戏的开发者们的能力在越来越强，实力在越来越强。我们的玩家在越来越有品位，越来越愿意支持我们的优秀的开发者们。然后我们的科技也在日新月异。那 TapTap 在这第10年，我们也想牢记我们最初的初心，发现好游戏。我们也想从今年，我们也是希望把握住这样的一个时机，能够跟中国的游戏行业继续共同成长。所以，今年我们会有一个重要的产品发布，因为我们一直的初衷就是希望帮助游戏开发者们能够更好的创作出优秀的游戏的作品。所以我们这款新产品将进一步的降低游戏创作的门槛，甚至能够把门槛降到0，帮助每一个有游戏梦想的爱好者们有机会通过 TapTap 来做出自己人生中的第一款游戏。那这个产品我们将在下个礼拜有一个线上的活动，也是期待大家多多关注。谢谢。好，再次感谢2位的分享，也再次恭喜烟云16声斩获最佳游戏，请2位落座休息。每一份荣耀背后是无数个日夜潜心雕琢，每一款获奖作品都如同一枚辉光熠熠的宝石，在舞台上汇成闪耀的群星。这不仅是每位开发者和玩家用热爱所铸就的高光时刻，更是国产游戏愈发精彩的生动注脚。接下来就让我们在一场盛大的视听盛宴中，重温本年度获奖游戏的精彩时刻。
谢谢这一场震撼人心的群星闪耀时。当每一首主题曲在现场响起，获奖作品的高光瞬间就在我的脑中流转。我相信此刻大家心中都满是感动与澎湃。这群星是今天晚上每一款用品质获得玩家青睐的佳作，也是每一位用心打磨作品的开发者，更是每一份对游戏的热忱。这些作品无关游戏体量，无关制作规模，好游戏是他们统一的代名词。没错，从视觉震撼到情感的共鸣，从跨界的联动的惊喜到版本迭代的诚意，每一款展示的作品都在诠释好游戏的真谛。感谢每一位开发者，是你们用代码构建出了一个个精彩的世界。感谢每一位玩家，是你们投出的每一票让好游戏被看见。也感谢所有的评委和见证者们，是你们的支持与付出，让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行至10载。时光共赏，从2016年到2025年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见证了中国游戏行业10年的成长与蜕变，也见证了无数玩家的青春与热爱。游戏不仅是娱乐，更是情感的归处。它让素昧平生的人成为默契的队友，让我们在虚拟世界里收获最真实的感动与最鲜活的成长。2025 TapTap 年度游戏大赏到此结束，愿我们怀揣热爱，奔赴下一个10年。各位再见，拜拜。照亮身边的所有。这么大费周章的来N109区，我当然要好好尽地主之谊。